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三川地产频道，我是专注豪宅的哥姐。今天呢，哥姐带大家看的是位于珠海市中心的一套别墅。那么这个别墅的话呢，是属于联排。我们现在呢是在4楼的露台这里。那么这里逛出去的景观呢，是可以看到日月贝的一个海景，景观还是蛮漂亮的哦。那么这边露台的话呢，其实可以整个用来种花种草啊，特别是在这个位置可以做上一个葡萄架。像这边的话呢，放一些花花草草啊，都是可以的啊。像我们这种样板间的一个装饰。那么今天哥姐带大家看的面积是343个平方，但是使用面积的话呢，是有600多个平方的，总共5层的一个别墅。露台位置的话呢，刚刚我们有讲到是可以看海景的。那么今天哥姐看的这一套呢，是带装修的，那么也有毛坯可以选择。但是呢，这一套样板间也是在出售的。我们跟着镜头呢，到里面来看一下，是不是你喜欢的一个装修风格。那进来了，这边就是整个4楼的一个多功能房。这个房间呢，看看您喜欢做什么都是可以的啊。像这里喝茶聊天啦，当然在我们的3楼啊，包括我们的负1楼，还会有很多喝茶的一个地方。那么这里呢，看看您用来做什么比较合适了。那我们跟着镜头，然后到3楼来看一下3楼。那来到3楼这边，整个别墅它的装修风格是比较现代化的一个装修风格啊。像我们看到的地板砖这种灰白相间的，其实这几年的装修呢，这种都是非常流行的，也比较高大上，它也就是很耐旧耐脏，不容易过时。那整个3楼是做了餐客厅，包括厨房。那我们现在呢看到的是客厅的一个位置，感受一下啊。那我们客厅位置呢，看出去同样的是可以看到海景的。今天珠海的蓝天白云还是蛮给力的啊。每次哥姐带大家看豪宅的时候呢，天气都是非常的不错啊。因为珠海呢本身就是一个非常浪漫的城市，蓝天白云呢是经常可以见到，非常非常的漂亮，特别是在海边，景观呢又特别好，然后又离水比较近嘛，所以珠海一直都是晴空万里啊。然后除非下雨的时候，阴天可能天气就看出去就没这么好啊。那这一块呢，整个是做了餐厅的位置啊，这个餐厅呢是用了这种黑色加这种淡绿色的。这个颜色呢也是非常的高级啊，还蛮漂亮的。好，这边再往里面走呢，整个厨房，这边 U 字形的厨房，也是用的这种灰色的柜子啊，然后白色的台面，然后包括这种灰色的地板砖。那这一块是喝茶聊天的地方。刚刚我们在4楼的时候呢，有讲到那个地方呢，可以跟朋友一起喝茶聊天啊。那这里的话还有一个。那我们再往里面走呢，这边是有一个洗漱台。那我们今天看的这个别墅呢，跟之前我们看的还是有一点区别的啊。可能很多朋友就会讲啊，我们的厨房呢是坐在了3楼，因为在这个位置呢看海是非常好的一个地方，所以呢我们会把客厅呢，包括餐厅都坐在了3楼。那来到2楼呢，是做了休息的一个地方。首先呢是来到主卧，那整个主卧看出去呢，刚好是自己家楼下的。我们看一下，楼下呢是有一个大的露台，包括我们的负1楼呢还有一个大露台。那从休息的地方进来，这边呢就是整个2楼主卧的卫生间，包括衣帽间。这个衣帽间的位置啊，我们可以感受一下两边分的这种设计啊。这边呢可以放上您先生的，这边呢可以放上女士的衣服。那洗漱台的话呢是坐在这一块。我们看到的这种灰色的搭配呢，个人觉得还是非常高端的啊。后期呢也比较好打理。那这一块呢，卫生间是做了浴缸啊，然后包括冲凉的一个地方，还是非常不错的啊。那从卫生间出去之后，这边还有一个阳台。那么这个小阳台呢，可以看向自家小院的一个美景。
看完主卧呢，对面这里就是儿童房了。那同样的儿童房，它也是做了一间套间，然后采光面呢是有2面的一个采光面。我们看到的这一套的装修后期的话，就是我们这种交标的。这边的话呢是卫生间。好，我们现在是回到了1楼。那回到1楼之后呢，我们先往我们南边来感受一下。在这一块呢，也是有做了一个客厅。那么这个客厅呢，相对来说会小了一点点。那我们的客厅呢，坐在3楼是会非常大气，然后呢又可以看得到海景。那么这里过来呢，这一间房个人觉得就非常的不错了，因为这一片的话呢，整个的采光面，其实后期我们是有毛坯房做选择的。那么整个来说呢，是一个框架结构，您自己可以改动的。你要是不喜欢这种风格呢，您可以直接在这1楼做上客厅。也是非常大气的啊，像我们这边整个采光面呢，然后包括这一块做了一个衣帽间，还有卫生间。像这一排的话，整个都是柜子。那从这个房间出来呢，这边整个出来呢就是1楼的露台。其实我们也可以作为1楼的小院子。这个院子的空间感呢，大概是有50个平方，还是非常不错的这个空间，我们可以感受一下。在这里呢，完全都可以做一个玻璃房，或者是种花种草的一个地方，或者您喜欢种菜呀、种水果呀，都是可以的。包括呢，刚刚我们讲到的，如果您不喜欢在3楼做上这种客厅的话呢，在1楼做也是可以的，因为我们是有毛坯房选择的。那么整个1楼的设计呢，是做了3间房啊，在这里呢还有一个卫生间。这边的话呢，还有一个小房间啊，这个房间可以用来做保姆间，都是可以的啊。同样的，我们来到这一块呢，还有一间房间。那么整个别墅它是做了5间房，也就是等于说4间套间，然后只有这一间呢是用到公卫的。那后期的话呢，整个设计我们可以根据自己喜欢的来做一个设计。整个1楼的房间参观完之后呢，我们肯定要看一下您平时回家的一个地方。首先呢，我们这边是一个双开门的一个大门，出来之后呢，就来到了整个的前花园。这个整个前花园呢，这边是做了一个休闲的一个地方。大概的话呢是有10几个平方，其实在前花园这里呢也是可以种上喜欢的花花草草，这个真的是看个人的一个需求，后期做上像我们样板间这种装饰也是可以的。好，我们现在跟着镜头呢到负1楼来看一下富人最喜欢的负1楼。我们呢跟随着楼梯是来到了负1楼，首先负1楼下来之后呢，这里隐藏了一个酒窖哦。这个设计还有这个空间利用真的是非常的好，做得非常的到位啊。那再回到这边呢，是有一个公用的卫生间。好，我们现在来看一下富人最喜欢的负1楼，为什么是富人最喜欢的呢？因为在这里呢，可以是您家先生的一个生意场。我们来感受一下整个负1楼的这个大堂，还是蛮大气的啊。在这里可以阅读、办公啊，都是可以的。因为整个这一面呢是做了书房的一个设计，后期您喜欢收藏的一些古董啊，包括一些字画，都是可以放在这里展示一下的。因为这个生意场上的人呢，可能大家谈的东西呢就是不一样的。那么在这里呢是您签合同的一个地方，是不是非常的大气？因为我们样板间呢是配备了这种红木的一个夹丝，是非常大气上档次的。那么同样在负1楼出来之后呢，这边呢还有一个下沉式的一个花园，它的采光面也是非常的广，所以在我们的负1楼呢也不会感到压抑啊，因为我们这个一整面的都是一个采光面。那么负1楼我们用来做什么呢？后期我们的毛坯房，其实哥姐可能说到最多的就是种一些花花草草。在我们样板间的下沉式的一个花园呢，整个是一个做了一个商务的形式。我们后期根据自己家庭的一个需要吧，因为很多朋友呢买别墅可能也真的就是生意场需要啊，或者说用来做会所呀。如果是居家的话呢，是另外一说了啊。好，我们这边呢还有隐藏了一个地方，这一块呢整个就是地下车库。我们看到目前的设计呢，
就是可以做上整个2个车库的一个停放。实际上的话呢，后期放上3辆爱车都是没有问题的啊。我们的样板间呢是做了一下装饰，在这里办一下工啊什么的，这个后期真的是根据自己的一个需求来做一下调整。那么我们回来之后呢，这边就是双开门的一个大门，然后后期可能是从这里回到您的家，或者是从我们刚刚1楼的位置回到您家的一个位置。好，今天哥姐呢带大家参观的这个别墅，总共面积是343个平方。目前我们样板间这一套的售价是2040万的一个售价。刚刚我们看了负1楼的商务会客厅，然后我们1楼、2楼的一个休息室，包括我们3楼的餐客厅都是非常大气，特别是4楼顶层的景观真的是超级的赞，不管是在3楼还是4楼都可以看到这个海景，还是蛮漂亮的。而且位置呢是在珠海的市区，非常的方便，不管你去到任何地方，开车大概就是10分钟，然后到20分钟的一个车程，在珠海的市区。然后我们去到海边呢是非常的近，在我们这个楼盘出去大概2-3分钟就有一个公园叫海天公园。然后去到日月贝还有这个野离岛的话呢，我们开车可能真的是需要2-3分钟的车程。那么医院来讲的话呢，中大五院就在我们的附近，生活是非常方便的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别墅呢在珠海市区也是非常难得的我们这个别墅呢，它是一个联排别墅，目前就是我们样板间的这个户型在卖。然后呢，这一套是装修的，还有几套呢是毛坯房，价格的话是从1700万到2000万的一个价格。如果大家呢想要到现场来感受一下，或者说想要了解的更多呢，记得联系哥姐。我们下一期见，拜拜。